1月31日，张柏芝在其个人社交平台连发两条动态来表示自己对炒作行为的不满。第一条动态，张柏芝直接分享了一张带有炒作冠军字样的图，并配文真的醉了。随后又更新一条动态，除了同样的炒作冠军配图外，还加了一张大儿子 Lucas 亲吻自己脸颊的照片，并在评论中写道，连站出来也不敢说话去保护自己，这样的我睡不着。网友们纷纷在评论中安慰张柏芝，歪曲事实的人不用管，支持你，别在意流言蜚语，加油。否有尽头？